不制冷，压缩机不转，滚烫，风扇也不转，哇，风扇坏了，风扇不转啊，压缩机烫，看有没有讯号。压缩机不转啊，现在压缩机转了，把这个敲开冷却以后转了啊，这边发热了，这风扇不转，那么很明显啊，就是风扇坏了，换这个散热风扇，把这保护器啊，这样是散热以后先插上它就启动，风扇不转，因为太热了，刚才保护器是保护了。这马达拆下来，不好拆啊，这个，因为这个螺丝拆不开了，就这个螺丝拆得开的，我就好吃拿出来了。这两个螺丝，这个螺丝拆不开，这马达拆下来了。马达装上去。先装好，新的装好了啊，把这旧的这两根线啊，这两根线接上就行了。新马达装好，线接好了啊，接好了，我们再把这里搞一下卫生，前面太脏了。你看这个散热网这么脏，把它全部刷一下。这么脏的话，马达也容易坏，而且散热不好。你看厚厚的一层灰，这样容易冰箱一般2、3个月都要保养一次，就是保养这里啊。好了，现在清理干净了，清理干净，我们插电试一下。这风扇转了，压缩机运转正常了，这边好烫的，这就是散热的啊。这边回气管有一点凉凉的了，这就修复成功。